我人爱甲大家欢喜食饱饱的，就是米线、面茶、青花豆腐、冬菜圆。调娃咯，熏鸭狗八宝粥，传承分享呢。来啊！我食袂饱诶。食袂饱。这个真长诶。要夹菲比甲对开来比，这是无甘的。鞋儿破嘿，毛儿破嘿，身上的袈裟破。到底欢喜来夹板板好了。你有一个饭呢，你要留给你的老婆吃啊，卖猪血。